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雕龙小记。模糊的图片变清晰，小尺寸、小分辨率的图片放大，又保证不失真，相信很多人有这样的需求。今天我向大家推荐一款无损放大图片的工具，当然介绍这款工具的使用只是其中之一，主要我会对比通过这款 AI 人工智能图片放大的工具放大的图片与我自己用预览 APP 放大的图片两者效果，看一下这款工具到底是否真的有用，他说的这些不同以及优势是否是这样的。现在我已经准备好了两张图片，来看一下这两张图片的特点。一张是动漫，一张是人物。动漫的这一张尺寸比较小，然后比较清晰，没有什么噪点。这张人物像分辨率稍微大一点，但是有很多噪点，不是很清晰。可以看一下这两张图片的分辨率都比较小，如果是大图放大的话就没意义了。这张是210×280，这张是640×548。等会儿我会用工具将这两张图片放大，和我用预览的这个 APP 将这张图片修改尺寸的方式放大，然后两者对比一下。视频篇幅有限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搜索我的个人博客老郭种树。这里是我的大本营，内容更加丰富。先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工具，他们提供了软件下载，但是如果不是批量处理的话，通过这种在线工具的形式，我觉得已经足够了。然后可以注册登录，这样放大倍数的选择有更多。然后这里有放大原理，反正就是很牛叉的技术吧。人工智能可以将噪点和锯齿进行补充，实现无损放大。它这里有一张示意图，很经典，放大前后的对比。如果真的有这种效果的话，那确实可以将模糊的图片变清晰。然后他们提供了 API， 重点就是这个，什么样的图片放大效果最好？它这里明确指出了动漫和插画图片效果是最好的，普通的照片也兼容，但实际上效果也就一般般，等会儿会看到。放大的速度与选择的倍数有关，真的不推荐选择8倍、16倍这种非常大的倍数，因为处理要很长很长，起码要20-30分钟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吧。先将这份图片拷贝一下，再生成一份，因为我等一下要编辑它们，然后来选择放大。先看这一张清晰的动漫小图片，打开，开始，图片类型是属于动漫，然后放大倍数我这里放大4倍，这两个就不选了，这两个我觉得意义不大。然后降噪程度，因为这张图片刚才我们已经看到了，并没有什么噪点，是一张比较清晰的图片，选择一个低吧，还是要处理一下噪点，确定，然后再选择另外一张图片。这一张人物像图片不是很清晰，甚至可能有点模糊，可以看一下，打开，开始，这是照片，然后也是4倍，降噪程度选择高，确定。这一张图片已经处理完了，下载下来看一下。再来对比一下原图，效果还是很明显的，放大以后甚至更清晰了，因为它可能是补了色。我再用原生的方式，通过编辑图片尺寸放大图片。这一张图片，这一张就是我刚才拷贝的图片，它是一张原图。现在打开它，然后选择工具，调整大小，这里选择像素，因为这一张图片放大了4倍，我编辑尺寸也要放大4倍，这里我是按比例缩放的，所以只要确定一个宽度就可以了。来看一下这一张图片的分辨率是多少，840×1120，那我也来设置成840。看这里自动变成1120了，确定。这样子有点看不清，先将它关了，然后再打开。现在可以对3者进行对比一下，这是原图，这是手动的方式放大的，这是通过工具放大的，并且放大倍数都是一样的。在处理动漫的这种图片，效果还是很明显的。然后再来看一下人物照片，这一张人物像已经处理完了，下载下来，这一张效果就是这样子。我用原图来对比一下吧，这一张是原图，这一张是放大4倍以后的图片，
只能说没有变得更模糊，但是整体的处理效果也没有刚才动漫的那张图片明显。我用手动的方式放大看一下怎么样？看一下分辨率，2560，调整大小，同样先关掉。这是手动编辑图片尺寸放大的，也是放大了4倍。然后这是原图，这是通过工具放大的。先两张的对比吧，先对比原图和手动放大的图片，仔细对比这2个图片的面部，好像这张图片确实变得模糊了一点。再来对比原图和通过工具放大的，看整个面部，正如我前面所说的，至少没有变得更模糊，甚至面部这一块也更加清晰了一点。再来对比后面这2张，这是通过工具放大的，这是我采用手动编辑尺寸放大的。同样比较这一部分，这张确实模糊一点，这张好一点点。怎么说呢？这个工具在我们没有其他更好的选择时，它确实是最优选择。我所说的更好选择，因为它毕竟有很多优势，比如免费，然后不用下载，使用起来非常方便，然后处理的效果也比一般的软件和程序要好。至于更好的选择，就是这种专业的图片处理工具，比如看他们网站这个示例图，效果是很明显的。这下面还提供了很多示例来给我们尝试，可以看一下，一边是处理前，一边是处理后。它对模糊照片的处理简直可以说是极致了，但是它是收费的，99.99美元，然后一次性买断，同时它也要下载软件。Mac 上的软件大小有 1.6G， 这样比较下来，这个网站确实有很多优点。对于大部分人来说，它确实是最好的选择。前段时间我朋友要处理学信网上的这张照片，因为这张照片尺寸太小了，他想要这张图片的大尺寸，然后我将这个网站推荐给他，将图片放大以后，效果真的是可以，他很满意。这是我今天要分享的图片处理工具，也是整个图片工具系列的第5个视频。一样的，等会我会将这个网址以及这个网址放到我做的图片工具网址导航中。好的，拜拜。